是群众，即使前一日才遭侦讯到清晨，宜兰罗东镇长吴秋林依旧热情与大家集权不瓦干净。对于贿选争议，也大声喊冤。感谢志工的一个参会，这个成员哈，检察官的认定是认为说，不符合志工啦，自由喝红酒。时间回到七号清晨，这样我们聊一下好不好？辛苦了。今年三月底，吴秋林与多名校长、家长会长参叙，却遭人检举送红酒，涉嫌贿选。为了厘清案情，六号检调人员到罗东镇公所搜索，并传唤当天出席参会的吴秋林、罗东镇主秘蔡宜杰等二十多位相关人员，将他们带回侦讯，并因违反了公职人员选举罢免法，将吴秋林以新台币20万元交保候传。讯问后，检察官认为吴姓候选人设有重嫌，但无羁押之必要，一支以20万元交保。虽然吴秋林强调参叙单纯只为了感谢志工，但是检察官认定教育界人士不符合志工标准，这样的宴请加上喝红酒，是否有贿选之嫌，有待继续侦查。而选举当前，所有候选人的行为也不免让人放大检视。华视新闻张正惠、庄宇杰、李希婷宜兰报道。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乃鱼，要交给大家两个任务。第一个，华视新闻的脸书专页，你按赞了吗？还有华视新闻的 YouTube 频道，赶紧订阅起来，还要记得按赞，开启小铃铛哦。